这场暴雨呢，让我们看到了平凡的力量。7月20号，河南郑州的张先生和朋友一起呢，用自带的冲锋舟救起了20余名被困人员，包括民警、村民和工人。当天呢，洪水已经涨到了一楼的窗户，有村民呢是被困在了岸边的树丛里，满身泥泞。张先生和朋友呢，开着一辆冲锋舟在洪水当中行驶，寻找并且营救被困人员，把他们转移到安全地带。 张先生说啊，冲锋舟呢是朋友的平时呢都用来玩，买了个汽艇放置2年都没用，那这一次就把它拿出来救人，也算派上大用场。面对被救者的感谢呢，他却不好意思的说啊，都是举手之劳，水灾无情人有情，河南大哥真中啊。